2014年1月5日，距离马年春运启动还有10天时间。为了确保节日期间的交通运输安全，连日来，西宁铁路公安处对辖区内的所有重点区域都加强了治安巡查。今晚，由王卫带队的铁路公安处刑警支队2大队要对辖区内的货场、货运站进行巡逻，排查安全隐患。晚上9点，他们开始整理装备，准备出发。飞行的啊。像这样的巡逻是西宁铁路公安处民警的例行工作，每隔3天就要进行一次。而元旦、春节等重大节日期间，这样的巡逻更是每天都要进行，有时甚至1天就要进行好几次。尤其是夜间巡逻，每次都要花上2-3个小时的时间，基本上都是过了午夜才能回来。王队，咱们今天晚上这个行动上要去的都是哪几个地方呀？这今晚上要去的就是黄水河以北，我们的公务段、机务段、车辆段、科技站、油库，这几个单位。10分钟后，巡逻民警到达了第一个巡查地点——西宁机务段。值班是您两位是吧？对对。巡视的巡视人都在吧？对对对。机务段是铁路运输系统中的关键行车部门，主要负责火车头的运用、整备和整体检修，重要性不言而喻，大家越不敢掉以轻心。这个道口是咱们平常什么时候这个门会开啊？这就是有汽车那个入库的时候。你看这旁边小区啊，这些的，你看这些都没有封死啊，你像有一些的人进来怎么办啊？啊，有人看着是吧？啊，就是这些办公室已24小时。那这个车过的时候，这个防护员这些都有吧？都有啊。巡视的话就是你们三个，然后这个地方就这个机车的这个地方，就看机车的这些人有几个？这边的话他是四个人。那现在有几个人啊？现在被检修，准备检修啊。他就是，如果说是车座的话，就是临时多加几个人，但是要赶这个第二天这个。你们来就夜间就加强巡视，完了有什么事情了，及时给我们打电话，好吧？好的。一定注意安全，这是马上也过节了。对机务段的检查还算满意，王威比较关注的几个地方也都有完善的安全方案，他略微松了一口气，暗自希望下一个检查地点也能像这里这样顺利。看看时间已经不早了，前面还有好几个地点需要检查，他们抓紧时间赶往下一个目的地。哎，许队长，哎，许队，我们这会儿夜查巡查着了，这会儿从机务段刚出来。哦，北站是吧？哦，发电机组被盗啊。好了，我带他马上到。一个发电机组被盗了，技术队的他们都已经赶过去了，他们也往过赶着，咱们现在就抓紧上北站去。掉头了啊。电话是西宁铁路公安处刑警支队副支队长徐军才打来的。原来就在这天下午，西宁北站的货场内发生了一起盗窃案，被盗的是一台发电机组。这台发电机组重约3吨，几个人抬都抬不动，盗贼是如何在众目睽睽之下将它盗走的呢？此时铁路公安处的几路人马都已经赶往了案发现场的路上，而王威带领的2大队也立刻调转了车头往现场赶去。这晚注定又将是一个忙碌的夜晚，聚焦一线，直击现场。繁忙的货场，发电机组不翼而飞。这么大的东西不可能说谁偷走就偷走了。光天化日下的公开搬运，遍寻不见的神秘蒙面人，
帽子把头盖住了，就留了这么一点。车站过场，到案叠发，揭露刑警如何应战。机道进行时，一线正在播出。当王威带领二大队队员赶到北站货场时，西宁铁路公安处主管刑侦的副处长周波已经带领刑侦技术民警赶到了现场，正在向报案人了解情况。下午五点多的时候，发现这个机子不见了，完了我打120。我当时没以为啊，就是说这个这么大的东西，不可能说谁偷走就偷走了。然后呢，我就说回去问了一下，老板没有拿出去用，然后我就打电话，我们9点钟打电话报的警，报的120。那你5点钟就发现了，你怎么这一会儿才报警啊？因为那么大3吨多的东西，我不可能说人家搬走就搬走，那肯定要查车或者吊车的。当时我就以为着，就是说肯定老板拿出去出租了或者干啥去了。我就没问，没怀疑，但是丢掉了。回去问老板，老板说，那东西我们没拿。你这个核实过没？是不是你其他的你们一起的人给拉走了？我们都打电话问过，我问过老板。你都问的谁呀、就是说我们一起的，就是说朋友啊，做发电的同行都问过，反正都说没有。一个3吨多重、长2米5、宽高都在1米5左右的大型金属设备，肯定不是单凭人力就可以搬运走的。窃贼必须要使用运输车辆，这就为警方查找破案线索提供了条件。可是，由于临近过年，前来货场进行交易和拉货的人员车辆都很多，窃贼作案的时间和失主报案的时间又间隔了好几个小时，现场很可能已经遭到了破坏。技侦民警迅速对现场展开了仔细勘查，不放过任何可能的蛛丝马迹。掌块11，根块9，全长31，疑似卡车印痕。宽20，汽车轮胎印痕。18。就在技侦民警仔细勘察现场的同时，周波也在一边紧张地做着进一步的工作部署。和派出所的一块他不是说刚才进来这一块有个监控录像吗？你们去把这个监控录像调取一下。王队跟前，我看。此时已是晚上11点多了，安装有监控器的商家早已入睡。可是，对于案件侦破工作来说，战机稍纵即逝，分秒不能耽误。职责所在，负责调取监控的刑警也不得不硬着头皮，尝试着去敲开这户商家的仓库门。师傅，开个门。终于，里面的人听到了他们的敲门声，卷帘门缓缓升了起来。你好，师傅，我们公安处刑警队的，我的证件看一下。我问一下，咱们这门口这两个，这个上面这两个摄像头探头，是咱们这里的是吧？这个门口是哪个监控录像？你这是控制是在那个里面控制的是吧？他那个2号的监控就是正面、这个、正面那个头上的那个吧？就是正面把头脚上的这个看到吗？是。刚好他车从这出来，刚好能看见。对，刚好可以看见拐弯那个地方，刚好走过去可以走。今天这个现场技术那一块应该不会取得一个。太好的这一块勘察，你要取得痕迹物证啊，这块可能不是太好，因为啥？这个现场啊，它是个室外现场。室外现场了以后呢，那个地方人来回进的比较多啊，我估计可能不会有什么这个情况大的情况。但是现在就说这个案子有一个好的地方，就是说，在这个他如果是进去盗窃的话，他有一个必经之路，你知道吧？这个必经之路呢，
人家这个私人老板为了防止他的仓库不被盗呢，他装了一个摄像头啊，这个摄像头价值非常高啊。刚才我让那个技术的已经把这个监控录像已经就在拷贝了。那么他要是想把这个3吨6的东西去拉出去，一个是要有机动车辆，第二个他必须经过这条路啊。在这个监控录像上肯定会反映出来情况啊。我们前几天那个29号啊，发了一个案子，这个手法和这个非常相似。我回去我待会儿我给技术刚才交代了，回去以后把那个案子资料拿过来，回头和这个案子去比对一下，看看有没有什么共同点啊。你们上去把那个勘查设备放下完了以后，咱们把现场的情况，完了到办公室，咱们再碰一下。好的，是的，是的啊。回到铁路公安处已经是午夜时分了，可是对于刚刚从案件现场回来的铁路刑警来说，工作才刚刚开始，他们要立刻对现场勘查所发现的线索进行整理和分析。同时研究确定进一步的侦查方向，今夜注定将是一个不眠之夜。而对于周波来说，刚刚勘察完的现场却让他有种似曾相识的感觉，他的脑海里不断地萦绕着另一起案件。这是发生在一周之前的2013-1229案件，与此案在作案手法上有着颇多相似之处。啊，周队到了没有？你这样的，你把那个咱们前期那个1229那个案子卷宗，你现在拿到我办公室来，我看一下。啊，现在就拿过来。啊，好。啊，好。报告。来。就说，这是今天晚上那个现场勘查的情况。啊，这个我们简单的记录。啊，好。坐。这个主要现场提取了有6种足迹啊，这方面就是车轮印痕啊，发现了有3种车轮印痕啊，第一种是就是叉车的印痕，第二种是运输车辆的一个前单后双的车辆的车轮印痕啊。你现在那个咱们就是现场那一块地方，它这个人来往的比较多，什么人都进啊。你就说你现在现场上你发现的这6种足迹啊，和这3种这个车胎的这个印痕，不能够完全确定就是嫌疑人留下的。因为正好查出他在这个发电机放置位置下方啊，有个叉的那个痕迹，就是那个叉车前面那个两个叉的那个地方啊，叉的时候有那个在地面上有没有痕迹？是不是有痕迹？而且在车轮倒着转向这个地面转向这个就是。我们就是从通过印痕分析的话，就是插上，然后转移到车上，然后再倒车。报告，来。报告，咱们需要个1229的案子情况资料。这个案子当时你去了没有？去了。啊，现场都去了吧？是吧？现场啊。看一下啊，这是就是。那当时现场不是扣了4个民工和一个司机的材料都取了，是不是？都在这里头。啊，你先坐，我大概看一下，我问问你有几个事。哎。2013年12月29日，正在新藏铁路公司下辖一处货运仓库值班的保管员老马。发现在一处仓库前有人正在往一辆货车上装运火车车辆配件，而他并没有接到这座仓库的出库单，于是他便上前查问。因为他们我看着他们在装货嘛，我就跟让他们看见那个检查一下他们这个出库单，他们说没有。我说那谁让你们装啊？他说他们老板让装的。我说那你们老板呢？他说他们老板就在那边那个地方呢。我就过去了以后，我看了一下，看了那地方根本就什么人都没有。感到事情蹊跷的老马立刻让这几名工人停下了手中的活，并且把他们和货车司机一起带到了货场值班室，然后报了警。
四名搬运工人和货车司机被带到了铁路公安处。经过询问，原来他们都是在西宁街头劳务市场等活的工人。这天上午，一个身着棉装、全身捂得严严实实的人找到了他们。这个40来岁，他穿着361栋那边的衣服，361栋。嗯，颜色是啥颜色呢？灰颜色。嗯，帽子把头盖住了。嗯。就留了这么一点儿。嗯。说话口音是哪的？说话口音说的普通话，当时。嗯。啊，听着挺流利的。两起案件，这个作案手法啊，这个非常相似啊，有共同的这个特点。那么我们认为啊，有可能是一伙人啊，作案的可能性比较大。那么当时啊，我们还是把两起案件啊作为一个并案的一个处理。作为青藏铁路的东起点，青藏铁路公司的总部所在地。铁路运输的安全一直是西宁铁路公安处工作的重中之重。就在马年的春运工作即将开始之际，一周之内接连发生了两起铁路货场盗窃案，而且其中一起犯罪嫌疑人试图盗窃的还是铁路的运输器材。他们嚣张的气焰和无所顾忌的作案方式，令西宁铁路的刑警们暗下决心，必须尽快将两起盗窃案的犯罪嫌疑人抓获。寻踪觅迹，监控探头锁定嫌疑车辆，按图索骥，铁路刑警查找赃物去向，脸上有刀疤的神秘蒙面人究竟是谁？机道进行时，一线正在播出。第二天一早，重案大队大队长赵德浩便和同事一起来到了昨天发生盗窃案件的车站北货场进行走访调查，希望能够找到几位当时在现场的目击证人。你好，师傅，麻烦是查车司机是哪个呀？西宁铁路公安处刑警队的，过来跟你了解点情况。司机是哪个？这查车司机是哪一位？咋了？你说。是你的吗？啊。你下来，来，我们问你点事儿。就是昨天下午你在这干活了没有？昨天下午啊，干着的我来。你们也在这干活？干着。见着一辆黄颜色的叉车从这进来。黄颜色，你们见了没？黄颜色的叉车从这进了没？人家铁路公安的。他那个叉车车牌号有没有啊？哎，叉车都叉车都没有车牌号。叉车没车牌号。就在外围民警在案发现场走访调查的同时，刑警支队视频分析小组也对提取到的现场监控录像展开了细致的分析和研判。监控录像显示，1月5日中午12点左右，有个人骑着一辆黑色摩托车两次到过发电机组所在的区域。在他离开后不久，一辆白色货车和一辆黄色叉车又先后进入了案发现场。10分钟后，这辆白色货车载着发电机组跟随了这个人之后驶离了货场。很显然，这辆车就是这起盗窃案的运输车辆。你看，这是那台发电机。对对对。而更让办案民警感到兴奋的是，在监控视频上可以清晰地看到这辆白色货车的车牌号。根据货车车牌所登记的信息，警方很快就掌握了这名司机的身份和联系方式。但是，由于不能确定货车司机是否与这起案件有关联，为了不打草惊蛇，警方没有直接与他联系了解情况，而是决定通过秘密调查的方式找到这名货车司机。接到视频分析小组提供的信息，当天中午，刑警一大队副大队长姬月便和同事葛日多杰一起来到了北货场附近的小型货车集中区。他们分析，如果窃贼是和122就案件中的犯罪嫌疑人一样，从货运市场临时找来运输车辆的话，那他一定不会从太远的地方找车过来，因为那样不仅费时费钱，还会引起货车司机的注意。因此，那辆白色货车一定就在附近。即便是司机有活暂时离开，也会很快回到这里。货场附近白色的单排小货车没有几辆，两人沿着道路走了几个来回都没有发现。就在他们准备放弃赶往另一处运输市场时，在一条稍微偏僻的街道拐角处，
他们看到了一辆江淮单排小货车。那车不就是那个新 AGR 九六九？你看一下本子上是不是那辆车？我记得好像应该就是这辆车。九六 G。对对对对，我过去看一下。AGR 九六九，是这辆车，是这辆车。哎，这上面还有联系方式。找一下司机看一下，他这上面不是有电话吗？要不打电话咱们问上一下也行。司机不在车上，但是在车前挡风玻璃上贴着一张名片。就在葛日多杰掏出手机准备拨打名片上的电话时，一个人走了过来。啊？要来货吗？这是你的车是吧？啊，是是。啊，这你的车啊？啊，对对。那名片是你的吗？啊，是。我们是新民铁路公安处刑警支队的。啊，咱了解点情况。了解点情况。问你一下，昨天你在这儿吧？昨天在。昨天也在。啊，对对对。啊，那个昨天拉货了没？拉了几趟？拉了两趟。中午拉的啥？中午拉了一个发电机。拉了一个发电机。啊，几点钟？在哪拉的？在那个应该是那是叫走货场吧。我在哪？哪？朝阳东路那边。从这条路上去那个货场是吧？是啊，对。几点钟？大概应该是个十二点多吧。那个人有车，那个车。看着就比较明显，个人是别的车的嘛，明显的特征，明显脸上啊这样。啊，就是脸上这儿有个刀疤，这个位置。有个刀疤。哎，对，那么这个挺高的，这个鞋子下来的。看来。这名货车司机对于这起盗窃案毫不知情，他只是被犯罪嫌疑人雇佣了来拉货的。但是在询问中，姬月和葛日多杰却掌握了两条重要线索：一是犯罪嫌疑人脸上有一道大约一寸长短的疤痕；再就是犯罪嫌疑人是将发电机组卖到了西宁市郊的火烧沟旧货市场。当晚，西宁铁路公安处刑警支队召开案情分析会，研究部署下一步的行动方案。这上面咋找啊？他说的是这儿吧？应该是这儿。火烧沟旧货市场嘛，就这一个。附近只有这一个旧货市场。哎呀，没见着有什么发电机。这地方真不好找啊！我前面找个人问啥一下？先别问了，先往上看看吧。火烧沟旧货市场位于西宁市西郊的山上，位置偏僻。这里是西宁市较大的一处主要用来回收、维修和出售废旧钢材、机电设备的旧货市场，平时除了行业人士，很少有外人来。为了防止失窃的发电机组被人买走，给案件的侦破带来不必要的困难，案发第三天一大早，姬月、赵德浩、葛日多杰三人便来到了这里。偌大的旧货市场到处都是堆砌的钢材、钢板、废弃机床等设备，却见不到几个人，连个可以打听的地方都没有。要从这堆砌的像一座座小山似的废铜烂铁中找到一个不起眼的发电机组，真是有点跟沙里淘金差不多。三个人在山上转了将近两个小时，却仍旧是一点头绪都没有。这要不说，谁知道这有个废品站？我不知道，嗯，没听说过。那就那个发电机了。看一下咱们那个型号了没有？小的，小型的没有放。对。那么大的，它也不可能放到屋里吧？屋子怎么放不进去？咋的？看看。功夫不负有心人。当转过第五个弯路时，三个人几乎同时在凌乱的金属堆里看到了一台符合特征的发电机组。哎，应该就这种型号的，应该咱们被盗的就这种型号的。大小车也差不多就这样的啊。嗯。大小估计也跟这差不多吧。差不多。看到有顾客上门，正要离开的老板立刻下车，热情地迎了过来。你好，证件。公安处刑警支队的。证件给你看一下。看一下啊。真的吧？这东西都有假的，我都给你看，这里还没有假的。假的多呢。看，你说我这我的吗？是吧？嗯。哎
问你，这你再了解一下，昨天啊收了没有？昨天收了一个。昨天收了一个吗？收了一个。哪一台收的？就这一台呗。就是这台。嗯，就昨天收的吗？昨天收的呗。昨天啥时候？昨天中午就。踏破解鞋无觅处，得来全不费功夫。想不到这位老板就是收购被盗发电机组的人，而眼前的发电机组就是收过来的赃物。这位老板不仅对这名脸上有疤痕的卖货人印象深刻，而且他还提供给了警方两个重要信息。一是当时他身上带着现金不够，于是这位卖货人曾和他一起到银行取过钱。二是嫌疑人还给他留下了一个手机号。就他们两个。嗯，钱你给谁了？钱就给那个老板的外，嘴上有一个刀疤那个。给刀那个。那最后一个刀疤在哪面？大概具体的这边吧。左面。有多长？大概有可能五公分长吧，那个。五公分。民警立刻调取了银行的监控资料，至此，这名嚣张窃贼的真实面目终于暴露在西宁铁路刑警面前。在调取银行监控的同时，警方还到电信部门去核查了嫌疑人留给收购店老板的电话号码，结果却出乎意料。这个电话号码的机主是一个女士，经过调查，这个女士和盗窃案毫无关系。那么嫌疑人为什么会把她的电话号码留给收购店的老板呢？铁路刑警找到了这个女士，拿出了嫌疑人的照片，请她辨认。他说这个人看上去特别像他打麻将时认识的一个麻友，但是呢他和这个人并不熟悉，也没有他的联系方式，只知道他姓杨，外号叫老海，经常在南川东路的一家麻将馆打麻将，可能他的家就住在那附近。至此，警方已经掌握了犯罪嫌疑人足够的信息，一张追捕的大网悄然撒开。狭路相逢，贼影擦身而过。战机难逢，山路上演惊险一幕，插翅难飞。铁路大道终落法网，机道进行时，一线正在播出。办公室里，周波正在向专案组民警布置着工作。由于此时大家手头只有一张嫌疑人模糊的银行监控视频截图，并不能清晰地反映出嫌疑人的相貌，因此他的身高胖瘦、面部疤痕以及用于作案的那辆世嘉牌黑色摩托车变成了辨认嫌疑人的主要依据。周波派出了几路侦查民警，试图采用秘密走访的方式找到这个嫌疑人。这你还不好找了，说是在齿轮厂附近吗？吉月、赵德浩一组负责南川东路兴旺巷一带的侦查。这个地带位于一个山坡上，比较偏僻，大多是六七十年代的老房子和一些平房。两人决定下车步行，先看看能跑到嫌疑人经常活动的几个麻将馆附近发现他的摩托车。当时我只是就抱着去试一试，碰碰运气，看能不能发现他，主要是以这个摩托车为主要的一个线索，看能不能发现这个摩托车辆。那里面可能还是有。这也太大了，你还不好找了这。这上面是啥地方啊，是吧？哎，这上面乱七八糟的那些东西，你们上老远了，从那边绕，从那个煤房里头，那上坡就。他这个离和咱们的这个案发现场距离已经相当远了，所以我们觉得就是说这个犯罪嫌疑人在这个地方居住的可能性不是特别大。转了两圈以后也没有什么特别大的发现，就准备就是说下来了，就是说回来以后跟领导汇报一下，看这个信息是不是有一些偏差呀，这样的情况发生。两人调转头开始往山下走去，看来这次的侦查似乎要无功而返了。就在两人往回走了一半，正要转过一道大弯时，一辆摩托车驶了过来。像，像啥玩意儿？好像衣服，摩托车应该是没错。衣服不对，摩托车像的还。感觉特别强烈，就是说这个人应该是和这个犯罪嫌疑人的体貌特征，包括他骑的这个摩托车，都
都已经非常接近我们所掌握的这些东西了，非常接近了。要不这样的，你看看他去哪了，我赶紧这样，我去把他叫上，你去叫人去。真的，我跟着王立快去。多年刑警工作养成的直觉，让他们感觉到这个人很有可能就是他们要找的犯罪嫌疑人。两人立刻进行了简单的分工，由姬月回去继续跟踪这辆摩托车，因为这条路再往前就上山了，没有别的出路。赵德浩则到路口等候增援小组，一旦犯罪嫌疑人身份确定，立刻带他们上山进行抓捕。由于担心和嫌疑人距离拉得太大，姬月一路小跑的向山上奔去。终于十分钟后，姬月在路边临坡的一处简易安置房前看到了那辆黑色摩托车。我后面进去以后，看着再仔细对这个摩托车观察以后，心里就已经有底了，基本上就八九不离十了。姬月立刻将这一情况通知了赵德浩，同时为了防止嫌疑人再次下山离开，他在房子附近的一棵树后蹲守了下来。果然没过多久，姬月便听到了门响，一个人从房子里走了出来。为了进一步核实嫌疑人的身份，姬月假借问路向那个人走了过去。哎，是吧？问一下，咱们这附近有个教堂是吧？这没有教堂。这没有吗？喂，慢点慢点，这附近没有教堂吗？没有。这个上面过去的话，上这上面有没有啊？往上面走。上面没有。他抬头看了我一眼，就是在他看我的这一眼的时候，是在这个左面这个脸颊这个地方，是非常明显的一道疤痕。当时我的心里就一下子这个心就落下来了，没问题，就是他了。嫌疑人启动了摩托车，谢谢，急于离开。而此时增援力量还在路上，一对一姬月并没有十足成功的把握，如何才能拖住嫌疑人呢？姬月急中生智。哎，师傅，那个你要下山是吧？嗯，那带一下吧，正好你这有个车了啊。没事，我正好下山，就两步路吧，好吧，你也下山我也下山。嗯，给点钱，你看，好吧，你看吧，你下个山吧。二十，下个山二十，直步路，你带一下，你看便宜点，十块钱，十五块钱，你看，好吧。啊，十五啊，行，好了，好，谢谢啊。走，哎，等一下，好，走走走。当时坐在他摩托车上，其实我心里还是比较担心的。那我担心就是说，如果我这一路下去了以后，我的同事还没有到，我该怎么办？但是当时已经顾不了那么多了，已经上了这个车了，就跟着走吧。然后在下山的路上，我还一直提醒他，我说你慢一点，慢点，注意安全。我说我们不着急，我说你慢点，这个路也不好走。我说慢点骑，慢点骑，我还是想拖延他一些时间呢。几分钟后，车子拐下了一个大坡，上了下山的主路。就在这时，姬月远远的看到了同事们增援的车辆。哎，师傅，这就有个教堂了。啊，对，你就先师傅，你就给我停这儿吧。哎，就停这门口就行。好了，啊，稍等一下，给你给钱啊。我是专门找了一张整钱，二十块钱的整钱给他。我找钱的时候，我看我们的车，我们同事增援车已经到我跟前了。我先把他摩托车的钥匙给拔了，我就顺手就把他抱住了。当时其实心里没有什么太多的想法，就是想这个人已经被我抱住，我就不可能再松手了。叫啥名字？叫什么名字？梁思涵。梁思涵是吧？不会。那起来走。在之后的讯问中，杨思涵供认了自己策划实施西宁铁路2013-1229和2014-0105两起盗窃案的犯罪事实，以及另外三起近期他在铁路沿线附近实施的盗窃案件。目前案件仍在进一步的侦查审理中。杨思涵这个猖獗一时的货场大盗终于落入了法网，西宁铁路沿线又恢复了往日的平静。这里是一线，我是陆晨，明天同一时间再见。